我们将公布榜单第十名的唱作人。好紧张哦。第十名将在《跟风超人》和《诺尔曼》中产生。What？ 榜单第十名是诺尔曼的《坦克》。我没有想到排到前十。对我创作影响最大的其实还是我的父母，我家人。因为我们平时，我小时候我们三个人出去散步的时候，可能他们会唱主旋律，我就配个三度和声啊，或者是跟大就是家人会有这样的一个互动，所以就是每天每天都会有这样的旋律啊、节奏啊，然后一起就是创作的那种状态。小时候身上也有这种羊的味道，我闻着它躺在床上睡觉。所以就是对我影响最深的还是父母。我从八岁开始写歌。迷你啊我浪巴特特白呢迷你啊我就在哼塞提提，就这种就是词其实特别简单，就意思是我爸在乌兰巴托，然后我爸会唱长调，会拉马托琴，然后大概是这个意思。然后从那个开始就开始慢慢慢慢写歌，现在已经写了两三百首。我觉得原创就是一些非常有好奇心的人，他在记录这个时代。可能我们现在每天歌里面经常出现朋友圈啊、刷微博啊、抖音啊这样的东西，但是过二十年之后，可能我们已经不再是这样的生活了。那我们回首起来，这其实就是一个时代正在发生的那种曾经的那种感觉，我觉得非常有意义。